欢迎来到五运玩具爆笑虫子主题中岛台，经典 IP 趣味登场，造型多样，笑点十足，各式各样的可爱周边，承包你的满满快乐。首先，这边是一排黄小憨，标志性的笑脸和滑稽的造型，一看到就忍不住跟着开心起来。旁边这一排就是他的好搭档红小闹啦。标志性的红黄条纹搭配搞怪表情，自带满满的活力与喜感。再看这里，他们化身表情包本体，金钱眼、搞怪脸、委屈脸等多种神态，又萌又搞怪。接着是爆笑虫子挂件区，迷你版的红小闹、黄小憨软萌上线。接着是举杠铃腹肌黄小憨化身健身达人，独角仙、屎壳郎等角色也纷纷登场，还原动画的趣味名场面。软乎乎的红小闹和黄小憨抱枕也来啦，把两只虫子的搞怪神态印在抱枕上，抱着追剧午睡都超治愈。最后压轴登场的是红小闹和粉小萌的大尺寸公仔，尺寸更大，手感更软。搞怪可爱的虫子家族全部亮相，多款造型各具特色，欢迎前来参观体验，把欢乐好物带回家。